会是？别碰我，别碰我，我不要像一个人待着。怎么冻成这样？别碰我！我带你去医院。我不能去，别带我去。去医院没有，我这个样子是先天的。先天的。我，你带我去一个没有人找得到我的地方，我不想吓到别人。方总，房间暖气已经开了，这是您要的厚衣服。你替我给他换上吧。好。别让别人碰我，要不然我会更严重的。别怕，这里很安全的。你先出去吧。好的。如果你不想说，我可以不问。我的皮肤跟别人不一样，一旦跟别人接触上了，就会出现这样的反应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方略他。那我呢？为什么我没事啊？我也不知道。虽然你的名字里带一个冷字，但对我而言，就算这满屋子都开满暖气，我还是觉得你暖和。可能你这里有对我很重要的东西吧。怎么样？以前要下雨的时候，我总是会觉得是老天给我的诅咒，但这次不一样，我反而觉得下雨是一个礼物。等雨停了之后，我们好好的。你干什么？别动别动，我只是为了帮你而已。帮我？你在帮我什么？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来，戴上。怎么回事？你弄这种干什么？为什么使不出来呢？
凤郎，你不会死了吧？凤郎，醒醒啊！啊！你没事儿啊？你刚才说要帮我，什么意思？我知道你失忆了。谁告诉你的？你自己说的。你说你有病，你想让我帮你，你都忘记了吗？你说我是你唯一记得住的人。你到底是不是我女朋友？你回答我，我到底有没有爱过你？没有。你爱我是假的，送我上下班也是假的，你根本就没有说过我漂亮，你也没有把我捧在手心上，我就是你用来治病的一个工具而已，你对我根本就没感觉，就像现在一样。是，我早就该猜到你是一个骗子。我是骗了你，可是我也是。我念在你曾经帮过我的份上，我就不跟你计较了。你走吧，我们两清了。谁跟你两清了？你还欠着我东西呢。好啊，只要能让你死心，我什么都可以给你。可是，那个东西在你的心脏里。你有病吧？要不，你再为我心跳加速一次，我保证，我拿了东西我就走。你疯了吧？我现在就可以让你马上走。是真的，他真的在你的心脏里。我不知道我们之前发生过什么，但现在，我宁愿从来都没有对你有过记忆。出去。